根据区长魏文贵的简报，阿兰区东河里活动中心94年完工，当时人口才800人，不过到达已经4100多人，超过5倍成长。加上周边亚太国际棒球训练中心、阿兰病院等生活机能健全，建商不断投资，人口迁入，所以地方4年前向市长争取，打算兴建136坪有2层楼高新的活动中心，将伊成型，嘛有地方相当的期待。未来将规划托婴中心等的目标使用。阮遮人口愈来愈侪啦。市长来答应，拄啊等4天，感谢市长安尼甲咱斗3工。咱即个活动中心是2楼，伊有咱做一个公托，1楼用多功能的使用，旧的就用咱的老的，旧的我们不会拆掉，留着也是多功能，这咱整领老人啦，一个据点安尼。东河里未来的人口会真济，有可能是全台南市第一侪人口的一个里啦，所以讲起1楼上过拍算去，所以讲大家共同的，阮遮议员大家共同的努力，甲这个活动中心的经费完全争取起来。19号伫和顺国小人西正高队的老力座顶，市长委托甲民政、社会等各处长以及侪民代贵宾甲乡亲的见证，大家以办喜事的心情，共同为工程祈福，愿时间过程平安顺利。将同在地平安，严前地高。10年前从1200多个人，现在已经变成4400多人了。短10年间增加了3倍了，所以我们觉得是有必要来更新它的一些设施。那新建的活动中心，新建费用高达6200多万。工程开工动土以后，造价6200多万的东河里活动中心，预计115年8月底完工。台南新闻军事采访报道。